夏天是一首歌，如热浪侵袭过的夏天的歌在心里，不经意的给自己一些汗水，给自己一些忽热忽冷的对待。夏天的歌有一种味道，常常沉浸在清凉中不想出来。一首歌，一种摇滚，如热浪上升的起起伏伏，快乐是歌唱，伤心是歌唱，最终被掩埋在夏天里。夏天的歌叙述一种心情，代表一种心声，常常在夏天里听歌，收割的金黄，挥洒的汗水，如同跳跃的蚂蚱，流淌着夏天的习惯。快乐的人很少听快乐的歌，不快乐的人害怕听伤歌。夏天的歌被岁月传唱成多种多样的歌，终被季节替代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